定了吗？或许有和解的可能性吗？婚期有定了吗？你没有决定吗？点头了吗？今天开庭有准备什么吗？小心小心，被告蛮呕的。或许有和解的可能性吗？小心在后面。没关系，徐雅婷的父亲的那件事情。小心后，小心。登记自评，手机钥匙那些。来，小心小心。好，张大爷，拉拉坐。我准备垫子给他了。从那边上去。我想道歉吗？我想道歉吗？小心后面，小心，不好意思。来，让他过一下，我们往上。在那个葬礼的穿搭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。怎么走啊？来，小心，先到前面那边走。好，上楼。然后当事人走啊。